要不然这个就是真的要打的感觉，你刚刚只是做样子而已。那如果你的情绪是打下去，那就打。因为如果没有戒，我想把戒指拿掉，然后我等下真的打他，这个太危险了。哦，对对对，我再说一遍，微微他也是无辜的，你要打的话就打我。你为什么这样对我？你凭什么这样对我啊？因为我们已经分手了。你刚刚那一巴掌是真的，我就直接打下去了，而且我。真的觉得打男生比打女生过瘾，就觉得就该打。在这边先跟刘一豪所有的粉丝道声歉，不是故意的。对，我本身也有跟他道过歉，而且我是有经过他的同意，他特别要求我要来真的，所以你大家可以去访他，因为这样子我才会有实证。他甩你的时候有先跟你讲。没有，他没有说，他都没有说。他没有讲。对他刚刚他直接打，而且打得蛮大力的。刚刚他说有证人呢。没有，都没有，没有没有。他刚刚直接还偷踹了三脚，就是对，没有乱讲的。对，我拜托他打，因为如果不打那个，是因为我们跳拍嘛。如果这个又不打，我觉得那个情绪我很难真的出来。对。